面 PK 赛正式开打，重装活力的陈明苑将迎战柔情似水的马千意，歌唱路线大不同，到底谁能脱颖而出，获得评审的青睐呢？欢迎马千意。大家好，马千意啊！刚刚看到台语组两位歌手的挑战，心中有没有紧张啊？哦，还好，比之前还要平复。是，上次妈妈回去之后有跟你聊什么吗？就叫我一定要放松，要放松，不要那么紧张。对，你觉得自己紧不紧张？自己觉得还好，可是在电视上可能看起来就是很紧张。对，所以今天应该要放松心情一点，要放松。是，爸爸看那个播出的话，会不会觉得有什么话要跟你指导的？哦，有，爸爸昨天就是打电话来说，你怎么第二集看起来那么僵硬？你在害怕什么？所以要听爸爸妈妈的话，放轻松。对，反正伸头一刀，缩头一刀嘛。上来还怕什么？对，那今天唱什么歌？那个欧阳菲菲《逝去的爱》。哇，好听耶，这首歌。是，来掌声鼓励一下《逝去的爱》。失去的爱已失去，谁也不必再追忆。 Love is over， 请你不要再说明，过去就像流雨，随风飘去无踪影。 Love is over，虽然也曾叹息，虽然也曾悲泣，如今都已成过去。 Love is over， 时光匆匆如流水，流水抚平我心灵，创伤早已无痕迹。虽然过去你曾对我表示过真情意，也曾对你许下诺言，今生我永不移。为何你一去无音讯，撕碎我的心？请你不要再提起，失去的爱已失去，谁也不必再追忆。 Love is over，谁也不必再提起。 Love is over。当初选这个歌是妈妈帮你挑的呢，还是自己挑的？就是妈妈会唱这首歌，然后听妈妈唱，觉得这首歌很好听，所以也就跟着选。可是有一点，你都是以妈妈为主了，都是专门唱给妈妈。就妈妈喜欢听什么，下次会不会表演梁山伯祝英台？王昭君。我们听的，我是给建议，就是说你可以选一选张信哲的歌，其实还蛮有挑战性。有大家有在建议，所以我是音质这么高亢，对不对？这是我个人浅见啊，我音乐不是很懂。不要这么说，我们谢谢马千意，谢谢，回去休息一下，谢谢。